哇，这个是烤的犀牛龙虾啊，头一回吃啊，我的天哪，不知道什么感觉哈、哦。哇，试一下。嗯，感觉它的肉哈、哦、比小青龙大很多。嗯。哈喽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胖，一个让自助餐老板瑟瑟发抖男人就是我啊。今天我跟老熊啊，又小胖又要给老板上一课了哈。278一位龙虾无限量，走。哎，老熊，我看你昨天还穿短裤呢，今天怎么又穿长裤了啊？没有衣服穿了。就这一家自助啊，上一课去，上一课去。咱们已经进来了哈，进来这个店里面发现两大特色，一个就是这个，哇，我真的没有吃过的犀牛龙虾，头一回吃啊、哦，太大了吧，我天哪，半只就有我手臂这么粗了，给它下锅了哈、哦，这个是铁板小青龙哈，咱们第一口粉丝先吃，嗯，哇。他这边熟食也特别丰富哈，我记得之前的价格是220多块钱，现在涨到270多了，但是熟食啊跟菜品都增加了特别多啊、哦，这个价格在厦门数一数二，说实话啊、哦，嗯，哇，这个龙虾好好吃啊！我还多拿一点，他们家的佛跳墙也是不限量的哈，所以咱们要拿就两盅两盅的拿啊，吃完再去要。哇，啊，录视频，他这个佛跳墙里面食材真的是很丰富啊，这么大块一个鲍鱼，嗯，哦，这个是清蒸的生蚝啊、哦，咱们给它干了。哇，嗯，哇，比烤的要嫩一点。像清蒸的生蚝哈、哦，跟烤的生蚝，它这个蒸的它的水分没有流失掉，你知道吧？生蚝的忠实爱好者，嗯，哇，他们家还有这个燕窝，呵呵呵，来敬你们，嗯，我感觉吃燕窝都能回本了，呵呵，哇，这个是烤的犀牛龙虾啊。头一回吃啊，我的天哪，不知道什么感觉哈、哦，哇，试一下，嗯，感觉它的肉哈、哦、比小青龙大很多，嗯，哇，我直接上手了，不管，哇、嗯，那、啊、你看那个肉质多新鲜。嗯，太爽了，嗯，不要停啊，嗯，
哦，这个龙虾的口感哈，要比小青龙更紧实一点，知道吗？但是肉又更大，吃起来更有满足感，啊，太棒！这个是他们家做好的鲍鱼啊，哎，红豆鲍鱼的，那，嗯，甜甜的、微甜的感觉，嗯，又很香，而且又很 Q。这鲍鱼处理的特别干净啊，嗯，这是个卤鸽啊，这家店我来过第二次了啊，第一次的时候食材没有这么丰富，这一次食材真的超级丰富啊，真的。三杯羹生蚝。哇，太香了，这卤鸽贼有食欲，嗯，它皮好香啊，还有刺身，我要去搞点帝王蟹吃啊，这个是帝王蟹啊，你看那个钳子啊，直接给它下锅煮了啊，帝王蟹下锅了哈，我又去拿了两份这个燕窝啊，嗯嗯啊，这个燕窝真好喝，嗯嗯嗯，而且特别解腻啊，来继续啊，燕窝给它上一个，嗯，哇，我敢确定这个绝对不是糖水啊，这个是犀牛蟹啊，沾了我的秘制蘸酱，嗯，哦，嗯。是我喜欢这个口感啊，那口感继续下锅啊，尝一下这个帝王蟹啊，煮熟了啊，哇，直接一捅就捅出来了，嗯，哇，原汁原味，特别鲜甜哈，嗯嗯，其实这个还是蘸酱比较好吃一点哈，哇，你看这个帝王蟹肉啊，沾点我这个秘制蘸酱，这螃蟹还蛮肥的，一口一个啊，哦，嗯。还有大腿肉，嗯，啊啊啊！我以为牙齿掉了，吓我一跳！哇，超级饱满的肉啊！这个牛肉不简单哈，它是直接拿那个火枪喷熟的，你知道吧？哎，沾上这个无菌鸡蛋哈，嗯，哇，我吃出红酒的味道，超级嫩，真的，哎呦，啊，比我还嫩，哈哈，嗯，啊，谢谢。嗯，这个好吃，真的好吃。
他们家的水果也特别丰富哈、啊，这个应该叫红毛丹吧，嗯，跟荔枝的感觉差不多。我的犀牛龙虾又煮熟一个啊，肉卡，嗯，哦，给老板上课的感觉就是爽。佛跳墙啊，嗯。哦，哇塞，这个不要讲，嗯，哇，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期视频给你拍到这里了哈，喜欢大胖视频的记得留言关注啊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哦，我去，我给你下点毛肚好不好？我给你辣椒油，辣椒油也给我倒点 吧, 吧，你不是说很好吃吗？可香，哎呀，超香。嗯，给你下点毛肚啊，累，都下了吧，都下了。哎呀，我看你吃的可香了，你知道吧？超香。我想先来一块大棒骨，你先来呗。羊棒骨，呵呵呵，嗯，这是我在家里面以来哈吃过最好的一顿了。嗯，哇，香啊。这一顿外卖太豪华了，还有一种蘸酱是吧？有酱油蘸酱。你帮老公再捞一块棒骨起来，放凉一会儿。对，这是棒骨。对，是棒骨。哇，嗯，哇，这个是第二种蘸酱哈。哎呀，超有食欲啊。嗯。老公，老婆，你的毛肚熟了。嗯，来。我有香了。嗯，好脆呀！它的羊蝎子真的超软烂了，羊棒骨。这一顿还行吗？没问题，问题。这顿真的，这顿可是我吃过最好的一顿。这个是目前怎么说，咱们在家里面这十几天哈，没出门吃过最好的一顿了，真的。哎呀，太难了，兄弟们，你们能够理解吗？这个是毛肚啊。买一个毛肚太不容易了，你知道吧？问了有十几家是吧？没有，都送不到我这边。嗯，你看，哦，因为太原有很多地方它是封着的哈，它不让。到处都是封。对，嗯。哇，哇，嗯，哇。那么给我来个蒜呗，你的蒜呢？就那个腊八蒜就好。嗯，好香。哦，老婆来个羊蝎子，小心烫啊。嗯，我也来一块。老公，我想问你，这羊蝎子是羊哪个部位的？羊脊骨啊，脊骨 啊, 啊，看到没？这个外卖叫的羊蝎子的肉这么多，哎呀，商家也太实诚了呢。嗯，
哇呀，好入味啊！哎，香啊，老板！哇！啊，太快乐了！好的。哇！哎，哎呦！嗯，羊骨髓。这个羊蝎子好吃吧？好吃，超好吃啊！它肉多，它肉比那个羊棒子多，肉多了。啊！哇！好满足啊！我们要把剩下的那一锅也倒进来吧。倒进来吧，我倒。好。嗯。这个刀要离水，我得一块一块往里加。啊。要不汤太多。羊蝎子的肉太多了。对，羊蝎子。好吃。你想吃了，给你一块骨头啃一啃吧，吃了拉肚子，你不能吃吧，给他啃一个吧，好吗？一会儿给他啃吧，最后再给他啃吧。想吃吗？一会儿最后再给你啃。嗯。哇，这量好多呀。对。我开火啊！啊，今天一定要把这个羊蝎子吃到爽哈。在外面吃多少，在家里面就得吃多少。哇，你看到他个羊蝎子，我去，脱骨了，彻底脱骨了，真的。嗯，嘀哩嘟噜的，我去。嗯，吃肉不吃蒜？哦，香味少一半。来一口，呀！哦，香，老婆你吃啊，别都被我吃完了。啊、看看那个羊棒骨诱不诱人。来来来来，实在是真的是再不给你吃一会儿网友会骂我了，知道吧？来来来，你吃上一口，好吧。哇、哦、那网友肯定会说你咋不把肉都给人家吃了，肉的我都不够吃了。哇，哇，来牛腩排哈，这个也是398一份哈。哇，是不是好得劲啊，我去。嗯，嗯，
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胖，一个让自助餐老板瑟瑟发抖的男人就是我啊。今天我们在济南啊，粉丝推荐有一家600块钱的和牛自助哈，还有海鲜什么都不限量，走，大胖已经到了哈，给老板上一课，走。一个人，这个茅台是可以随便喝的吗？哎，不是吧？看的，看的是吧？哦，我以为598一位。就茅台可以随便喝呢，咱们已经进来了哈，那个门口放的一排排的全是茅台，知道吗？我以为可以喝的呢。哦，你好，我看一下。啊，咱们是598一位是吧？对，598号、798号、998。哦，还有998的呀？对。998有什么不一样的东西吗？998的，咱配菜会多一些，选项也会多一些，然后咱的肉的品质还有598是有区别的。限量一份的和牛一号，然后再一个。冰糖养颜燕窝，这个就是2选1的是吧？这个前菜不要给我上了哈，我不吃。这个前菜不需要了。不需要，不需要前菜。啊，我直接就干点实实在在的，前菜要来干嘛？是不是？这个牡丹虾是有是吧？知道是吧？有。啊，它是限量吗？牡丹虾？这个不限量。不限量是吧？那给我来10只吧，这个。哇，等了一会儿，菜品终于上来了哈。这个是每人限量一份的燕窝啊，第一口必须粉丝先吃。这个听说是他们这边自己熬制的燕窝，嗯，哇，非常丝滑，冰冰凉凉，特别好喝，嗯，而且甜度刚刚好，嗯，而且刚才小姐姐还特别说，这个不是网红燕窝，这个是实实在在的燕窝。这个是每人限量一份的 M9 的和牛啊，限量一份。你看这个纹路，哎呀我去，是不是没毛病哈？下锅烫，这个只需要烫个4-5秒、5-6秒哈就可以。还得微微的颜色，这样吃最好吃。我的蘸酱就是辣椒油跟那个一些醋啊，什么一些小米辣什么的哈，很简单的一些蘸酱，但吃起来会很好吃。嗯，哇。哇，非常棒，真的！哎呦，这个是甄选和牛小排啊，来下锅煮了。这边的牛肉看上去都非常不错啊，你们看一下，哎，这个纹路哈，没毛病吧？下锅，来，对，所以说这个蘸酱配上这个肥牛，哎呦，嗯，说错是和牛啊。特别香，嗯，对啊，他这边蘸酱有个特色哈，就是他那个蒜米是炸过的啊，不是生蒜米，所以说我这个蘸酱又增加了一个层次，哇，来，你看，哇，是不是好得劲啊？我去，嗯。嗯，特别棒，嗯，哎呦，把这也下锅了啊，一盘一夹子直接下了，豪放派吃自助餐啊，嗯。这个是什么牛肉？哎，哎，下锅。他这边牛肉摆盘都特别漂亮，你看。哦。这个那个和牛小排这个很不错，再给我和牛小排再给我来两份呗。来两份这个，然后那两个肉呢？那两个肉等会儿来，你先来那个和牛小排非常不错。好的，那我下两份哈，我一会儿把菜单拿过来，你看肉是无限量的，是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这个蘸酱都被我吃完了，我的天哪，太香了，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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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哦，这是一盘素菜啊，这个应该是松茸，松茸给它下了，我的火好像灭了，它自己灭的。哎，这个是黑鸡枞是吧？那个对，那松茸片还有绣球菌，还有粽菌。哦。啊，然后我这个帮你梳一下吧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我的和牛小排又来了哈。他这一份和牛小排上面标价就要300多块钱哈，咱们多吃几份。哎呀，直接下锅了啊。好吧，好吧，这个餐厅是属于那种比较高档类型的哈，来这边吃饭的人都比较文质彬彬，不像大胖呱呱呱的。然后以后你们来这边吃饭别提我名字啊，我怕给你丢人。这个牛肉千万不要烫太久哈，烫久了就不嫩了，不好吃了啊。我又重新调了一份这个蘸酱，哎呀，嗯，哼，特别嫩，哎呀妈呀。哇，巨棒！嗯，哇，哎，太香了！嗯，哇，好，给我吧，帅哥。哦，哇，这个也是牛小排吗？哦，牛腩排。牛腩排是吧？哦，我看这纹路特别不错。哇，来，牛腩排哈，这个也是398一份哈。主要是什么？他这边服务其实挺好，你知道吧？就是态度啊，不管是什么都挺好，用餐用的特别愉快。那人一旦愉快呢，吃的东西特别多哈，所以不好意思了。嗯，嗯，哇，特别棒，哎呦，嗯，哇。这个牛肉哈，入嘴就化，你知道吧？哦，特别嫩，很好吃。你好，我的肉可以快一点吗？哦，臀肉，这个叫臀肉是吧？啊，就是屁股上那堆肉呗，是吧？下锅了哈。他这边上菜的特别精细哈，每一盘每一份哈，就这么一大盘上来，啊，你看，呀，下锅了哈，就一次性下的那种，哎呦，牛臀肉好了啊，也还是很嫩的哈，哇，嗯。这个牛臀肉的肉质会比较柴一点，比较老啊。饭也很好吃。哇，嗯，哇，巨棒。
好，那这个啊，这个是牛嫩筋啊，全给下。哇，我这东西面怎么还不来？大胖超喜欢的牡丹虾，哇，哎，本来要了10只，他现在才上6只，先吃的吧，好，吃完再说。个头呢非常的大啊，而且非常新鲜，看到没？哎，第一口必须粉丝先吃啊，来。嗯，哇，特别新鲜，特别甜，配上我这个蘸酱更加无敌，真的太棒了。而且它这个牡丹虾好，跟我以往在其他自助餐吃的要个头要大一点点。嗯，特别好吃。你好，啊，人不在。嗯，超级棒，这个牡丹虾。嗯，嗯，嗯，哇！我感觉光吃牡丹虾我都能回本，真的。嗯，这个是一条东星斑哈，还有一个生蚝。这一份东星斑单品的价格就卖到900多块钱一份，你知道吧？呀，哎，你看这个生蚝。超大，这个生蚝下锅煮了哦，呀，还有这个带黄的扇贝肉下进去，呜，还有一只黑虎虾啊，虾线的去好的黑虎虾，从白天吃到晚上啊，呵呵，这烫好的东星斑啊，哇，嗯，特别新鲜，哎呦，全部给它下锅煮了啊。嗯，尝一下这个限量一只的黑虎虾啊。嗯，哇，肉质很紧实，嗯，大生蚝，哇，嗯，在济南的第一顿饭吃的特别爽哈，不枉大胖开车500-600公里过来，真的太辛苦了，满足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期视频给你拍到这里了哈，喜欢大胖视频的记得留言关注啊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